上开展一项重要的工程作业，铺设煤矸石道路。这条道路宽度大约相当于3车道，十分壮观，而且整个路面全部由煤矸石铺设而成。由于施工场地空间有限，运输煤矸石的卡车们都采用了独特的作业方式。他们在远处调整好车身姿态，然后倒着行驶进入作业区域，卸载煤矸石。这样的操作虽然有一定难度，但却能高效地利用有限空间，确保物料的持续供应。而在这场施工大合唱中，小松推土机无疑是主角之一，它展现出了强大的作业能力。最近粉丝总催更，为了能快点回家剪视频，所以我在瓜子二手车上买了台奔驰，只花了5万多。上瓜子买二手车特划算，年底瓜子有100亿补贴活动，5万多就能买奔驰宝马的样子。瓜子每台车都经过官方专业检测，可以试开3天。要是有旧车，还能放瓜子拍卖，买二手车上瓜子就对了。赶紧点开评论区看看吧。面对源源不断倒运来的煤矸石，小松推土机轻松应对，有条不紊地将卸下的煤矸石推平、压实，逐步拓展出坚实的道路雏形。它的每一个动作都显得那么精准有力。巨大的推土铲像是一只灵巧的大手，熟练地塑造着道路的形状。整个施工过程就像是一场精心在广袤而宁静的湖面上，一场别开生面的工程正在紧锣密鼓地进行。小松推土机正引领着一场煤矸石道路的铺设革命。这是一项充满挑战与创新的工程，旨在利用煤矸石这一工业废弃物，在有限的空间内打造出一条既环保又实用的3车道道路。小松推土机作为工程现场的主角，以其卓越的性能和灵活的操控性，在这场煤矸石道路的铺设中发挥着至关重要的作用。它不仅能够高效地处理大量的煤矸石材料，还能精准地将其铺设在湖面上，形成一条坚实而平整的道路基础。由于施工现场地方有限，传统的正面卸载方式显然无法满足需求。最近粉丝总催更，为了能快点回家剪视频，所以我在瓜子二手车上买了台奔驰，只花了5万多。上瓜子买二手车特划算，年底瓜子有100亿补贴活动，5万多就能买奔驰宝马的样子。瓜子每台车都经过官方专业检测，可以试开3天。要是有旧车，还能放瓜子拍卖，买二手车上瓜子就对了。赶紧点开评论区看看吧。
这一创新性的卸载方式，不仅有效利用了有限的空间，还大大提高了卸载效率。而小风推土机则凭借其出色的机动性和强大的推力，轻松应对这一挑战。在没有丝毫预警的情况下，一百挑担匠挖掘机在泥土中作业，无需长惊心动魄的挑战，它就像一头巨象，在无尽的桥痕里挣扎，在一步一步踏在软绵绵的棉花糖上，看似轻松，实则每一步都耗尽了全。挖掘机的子弹在震撼中继续消失，仿佛被无形的光环最近加班太晚，都打不到车回家，不能及时回家给兄弟姐妹们更新视频，急得我直接在瓜子二手车上买了台宝马5系，只花了8万多。现在新车掉价快，上瓜子买二手特划算。年底瓜子有100亿补贴活动，5万多就能买奔驰宝马一样。瓜子每台车都经过官方专利检测，可以去开3天。要是有旧车，还能放瓜子拍卖，买卖二手车上瓜子就对了。快点开评论区看看吧，我的另一辆挖掘机如同超级一般送出订车的来到现场，它就像是救援队的大战新手，将被困的挖掘机从它迅速开出去，放飞
最近加班太晚，都打不到车回家，不能及时回家给兄弟姐妹们更新视频，急得我直接在瓜子二手车上买了台宝85系，只花了8万多。现在新车掉价快，上瓜子买二手不划算。年底瓜子有100亿补贴活动，5万多就能买奔驰宝马。瓜子每台车都经过官方专业检测，可以试开3天。要是有旧车，还能放瓜子拍卖，买卖二手车上瓜子就对了。快点开评论区看看吧。然而，现实往往比想象更为复杂和残酷。当小黄推土机的年代开始在加班太晚，都打不到车回家，不能及时回家给兄弟姐妹们更新视频，急得我直接在瓜子二手车上买了台宝85系，只花了8万多。现在新车掉价快，上瓜子买二手不划算。年底瓜子有100亿补贴活动，5万多就能买奔驰宝马。瓜子每台车都经过官方专业检测，可以试开3天。要是有旧车，还能放瓜子拍卖，买卖二手车上瓜子就对了。快点开评论区看看吧。即使在新版的土地上，也能保持稳定的新景色。因此，尽管表面上看起来很好，但实际上
装载金属轮胎时的缺乏在泥泞地带所需的抓地力，这使得拖拽行动更加困难。最近加班太晚，都打不到车回家，不能及时回家给兄弟姐妹们更新视频，气得我直接在瓜子二手车上买了台宝85系，只花了8万多。现在新车掉价快，上瓜子买二手更划算。年底瓜子有100亿补贴活动，5万多就能买奔驰宝马呀。瓜子每台车都经过官方专业检测，可以试开3天。要是有旧车，还能放瓜子拍卖，买卖二手车上瓜子就对了。快点开评论区看看吧。推土机深陷水中，其重量和所处的环境都增加了。最近加班太晚，都打不到车回家，不能及时回家给兄弟姐妹们更新视频，气得我直接在瓜子二手车上买了台宝85系，只花了8万多。现在新车掉价快，上瓜子买二手更划算。年底瓜子有100亿补贴活动，5万多就能买奔驰。到达现场，准备展开救援。
近加班太晚，都打不到车回家，不能及时回家给兄弟姐妹们更新视频，急得我直接在瓜子二手车上买了台宝马5系，只花了8万多。现在新车掉价快，上瓜子买二手特划算。年底瓜子有100亿补贴活动，5万多就能买奔驰、宝马、比亚迪。瓜子每台车都经过官方专业检测，可以试开3天。要是有旧车，还能放瓜子拍卖，买卖二手车上瓜子就对了。快点开评论区看看吧。挖掘机的到来，无疑给这场救援带来了一丝曙光。他首先着手清理车厢内部的土石方，以减轻卡车的重量，便于后续的拖拽工作。然而，由于卡车陷入的位置较为狭窄，且周围加班太晚，都打不到车回家，不能及时回家给兄弟姐妹们更新视频，急得我直接在瓜子二手车上买了台宝马5系，只花了8万多。现在新车掉价快，上瓜子买二手特划算。年底瓜子有100亿补贴活动，5万多就能买奔驰、宝马、比亚迪。瓜子每台车都经过官方专业检测，可以试开3天。要是有旧车，还能放瓜子拍卖，买卖二手车上瓜子就对了。快点开评论区看看吧。尽管他的工作看起来时髦，但每一次的推进都扎实有力。说到制作，今天阳光明媚，微风不燥，奥德拉小卡车团队迎来了一项重要的任务，在这一片即将被改造的水域旁卸载乳房，却实则考验技术与团队协作的工作。而奥德拉小卡车团队以其一流的技术和默契，成功地将这项任务演绎得淋漓尽致。随着一辆辆小卡车缓缓驶入指定区域，一场关于精准与效率的较量正式拉开序幕。司机们紧握方向盘，眼神专注而坚定，仿佛是在进行一场无声的较量。他们深知每一次的倾倒都关乎着整个工程的进度与质量，因此他们不敢有丝毫的懈怠，
全力以赴地投入到这项工作中。粉丝总催更新，为了能快点回家剪辑视频，我最近就在瓜子二手车上买了台比亚迪汉，只花了9万多。现在新车掉价快，上瓜子买二手特划算。年底瓜子有110补贴活动，5万多就能买奔驰、宝马、比亚迪。瓜子每台车都经过官方专业检测，可以试开3天。要是有旧车，还能放瓜子拍卖。买卖二手车上瓜子就对了，赶紧点开评论区看看吧。指挥人员则站在一旁，手持对讲机，眼神敏锐地观察着每一辆小卡车的动态。他们就像是乐队的指挥，精准地掌控着每一个节奏，确保每一车土石方都能够准确无误地倾倒在预定位置。他们的指挥既是对司机技术的信任，也是对整个团队默契的考验。在他们的精心指挥下，奥德拉小卡车团队仿佛被赋予了生命，一车接着一车的土方倾倒而下，如同行云流水般自然流畅。奥德推坐在一旁的推土机上，目睹着这一幕幕精准而高效的卸载过程，笑得合不拢嘴。他深知奥德拉小卡车团队的技术实力非同一般，但今天的表现还是让他感到惊奇。原本填充煤干石只是用来作为阻挡物，防止水流冲刷地基，在奥德拉小卡车团队的精准卸载下，这些土石方仿佛被赋予了新的生命。它们不仅稳稳地落在了预定位置，还为后续的推土工作提供了极大的便利。每一车土石方的倾倒，都像是艺术家在画布上挥洒的笔触，既精准又有力。它们堆积在一起，逐渐形成一个坚实的基石，为这片水域的重生与改造奠定了坚实的基础。奥德推看着这一幕，心中充满了感慨。他知道这些土石方虽然看似简单，但背后却凝聚着无数人的智慧与汗水。他们的存在不仅让这片水域焕发了新的生机，也为未来的建设提供了有力的保障。快过年了，开车回家有面子，别忘了上瓜子看看。